这孩子非要下去找狗狗睡觉去。那床就那么点，能睡得下吗？对，去吧，再见，去吧，下去吧，去找狗狗睡吧。真是够了，天天跟他们挤在一起睡，拦都拦不住。哎呀，还给他们盖一盖，还抱一抱呢。哎呦，就这么个小床，挤得下你们仨吗？啊？哎呀，你俩还真给他哄睡着啦？啊？圆圆都给你挤下来了，你们给他留这么大一块地儿。我的瞅瞅 C 半个脑袋都当了下去了。他非得跟狗睡，我也是服了，这睡得还挺香。他还知道给狗盖上被子，自己不盖呢。